大家好，我是宁源堂的吴佳。我们接下来再讲一讲咳嗽。跟发烧一样，咳嗽也是在感冒中常见的一个症状。而且很麻烦，有时候咳嗽，你的感冒症状其他都好了，咳嗽还要延续几周甚至几个月都不会好。其实首先来讲，咳嗽跟发烧一样，只是身体对抗并且排除病邪的一个手段。我们一般来讲，如果身体发生了疾病你们内脏的一些功能就会发生不平衡，于是就产生了一些病理性的产物，比如说痰那这个痰其实是我们身体对抗细菌、病毒等等那个白细胞吞噬以后产生的一个病理性产物。那积累在肺里面，那肺就要通过咳嗽的把它排掉。另外一个可能我们的脾胃在这个生病过程中就变虚弱了，所以我们各种饮食吃下去，它就不能很好的消化。那不好消化的东西就会有一部分也是痰我们说脾是生痰之源，肺是储痰之器，所以脾胃产生的痰湿就会积聚到肺里面。那肺本来是一个个空泡来进行呼吸作用的，被你这种液体状的东西堵塞以后，它就影响它呼吸了。所以它的一个自保反应、自救反应就是咳嗽，通过这个剧烈的震荡，把里面的痰给通过气管向上排出来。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身体的自保行为。想象一下，如果我们身体没有了咳嗽，那可能我们的生命真是分分钟都会有危险我们呼吸一旦被堵住了呢，那生命就终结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机制，但问题在于，有些时候这个咳嗽因为肺脏其实是非常娇嫩的一个内脏，它跟其他的五脏六腑都会相连，其他五脏六腑的问题都非常容易在肺上起到一个反应，从而引起咳嗽。那这些咳嗽就比较麻烦了一个是持续时间长，然后又咳多了，还会伤肺、伤气管，甚至你胸腔、腹腔的肌肉也会拉伤。然后呢，还会影响你的睡眠，影响你的恢复，使你的身体机能更难以恢复。所以有的时候咳嗽还是需要处理一下。但是在刚刚发生感冒、流感出现痰、出现咳嗽的时候，不要想着马上去止咳，这是一个关键。那同样，对于咳嗽的处理，我们还是需要顺势而为，我们来帮助它，我们来解决它咳嗽的原因，而不是强制这个肺停止咳嗽这个功能。那大家可以解释一下以前自己的处理方式是顺势而为的方式，还是强制按停咳嗽的方式反正吃那些什么强制气管扩张等等的药物都是有些问题的不能说它全错，但是还是有些问题。那关键还是要找到它最本质的原因。所以就像我们之前说的感冒一样，咳嗽也可以分为寒性、热性。那寒性的就用热法，热性的就用寒法，这是跟感冒一样的治法。那另外一块呢，如果痰比较多，那么可能要通过一些方法来让它把痰消掉。同时呢，如果是痰是主要是脾胃那边产生的，那么我们要帮助脾胃，强化脾胃，
让它不再产生痰湿，那自然肺这边也就不会有压力。所以我们也介绍一些家庭能用的方法，比如说那些寒性热性，我就现在就跟之前是一样的，我就不再重复了，主要是在寒性热性以外的一些方式比如说我们有一个方法叫烤橙子，这是很多医生都很推荐的，特别是对小孩子来讲。烤橙子你把橙子在火上把外皮烤焦，那这个过程其实外皮里面是含有大量的那种油脂芳香类的东西，当你烤的过程中它就会渗透进去。还有那个橙子的那个络橘子也有那个白色的丝丝状状的，这在中医里面其实是个药，它可以帮你通络祛痰通络。所以这些芳香类的东西，这些络的这些它的一些性能通过火烤这个过程就会渗透到橙子肉或者橘子肉里面去了。那这个时候你把外面的皮剥掉，把这个肉给小孩吃，那其实对他来讲就起到了一个通络化痰止咳的作用，而且味道比较好，小孩子是比较容易接受的。那另外一个呢，因为很多咳嗽其实我们的很多能量在往上冲，有时候冲的太多了我们要把它降一降。那怎么降呢？就是睡觉前我们切一块大蒜片，把它贴在脚底心涌泉的位置，用胶带子这样包一包。这样子蒜本身是白色，它通肺，然后它有这种特性来刺激这个穴位的时候就能把我们肺的能量往脚下引，它不往上冲，就会咳嗽就会缓解。但是这种如果痰很多导致的咳嗽，还是不建议那样去。我说的是那种气一直往上冲不停冲的那种，比较适合这种方式还有一种就是用一个热袋，我们里面可以用粗盐包这个粗布袋，然后切一点生姜片、生姜粒混在里面，加热以后敷前胸、敷后背。当然它本身是一个热性的治疗方式，但是其实不管你寒性的咳嗽还是热性的咳嗽，生姜都是发散的，所以在热的同时，它其实把你的孔窍都打开了。打开以后，你肺里面的寒也好，热也好，都能发散去，所以这对缓解这种咳嗽也是一个通用方法，不妨一试那当然还有很多方法，比如经络按摩小按摩里面有很多方法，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中医呢也有很多药物、针灌都可以。总的来说，这些手段都是来帮助咳嗽，给他一个通道，让他那个邪能排出，痰能排出，让他的痰的产生能够减少，这些都可以使你的咳嗽得到快速的缓解甚至治愈。我们知道很多人在感冒期间如果治愈不当我们前面也说了，如果喝水太多的水受寒，但是又没有用热的方式来治用寒的方式把那个症状给压下去，那些东西就会有可能在你肺里一直存在的持续的刺激你的肺，产生咳嗽，延年不愈。这个时候你就要好好想想，你这个咳嗽的原因在哪里，跟之前的治疗方式有没有关联，下面应该怎样帮助肺来解除这个压力，那它自然而然就不用那么辛苦来咳嗽了。所以前面说了发烧，这里说了咳嗽，那其实统一的原则就是顺势，这也是我们中医非常强调的一个，我们要好好的仔细的体会观察身体到底在干嘛，到底想干嘛，我们帮他推一把力，
帮他解决这些病理性产物也好，帮他打开门、打开窗、打开通道也好，这些就能更好的加快这些病程的恢复，同时也不为身体留下后患。好的，谢谢大家。同样的这些治疗方式，我也会在 Facebook 和 Instagram 呢上面用图片和文字再具体说明，大家如果有兴趣呢，可以去关注一下。好，谢谢大家，下次再见。